抱着栗子的小松鼠，身处花海的梅花鹿，憨态可掬的大熊猫，这些惟妙惟肖、色彩丰富的画作都出自深圳的公园保安李平之手。2019年，52岁的李平离开老家，来到深圳应聘成为一名公园保安。2020年，在翠竹公园巡园时，他看到公园里生锈的井盖、光秃的树皮等等的瑕疵与环境不搭。年轻时曾学过画画的李平便开始想办法进行美化。我已经了解，知道我会画画，通过在公园里画了几幅作品之后，得到了游客、公园市民游客的认可和公园领导的赞赏，在这种情况下后来就一直坚持画画。就这样，公园保安李平有了双重身份，上班时安保巡逻，下班后画画美化环境。后来甚至有其他公园邀请李平去画画。据介绍，近两年多来，他在深圳6家公园里画的画加起来有300多幅。刚开始我在画画的过程中，说真的，我的内心也有很大的压力，自己觉得有点不好意思见人的那种感觉吧。后来逐步工作时间长了，画画的感觉得到很多人的认可之后，从此我心态就改变了，我的心态那些阴影的部分，就是负面的东西，在我心目中就完完全全抛弃了。我就尽可能的就把我的一些情感呢、一些各方面的能力都用在尽可能的发挥出来，在画画方面。李平创作的一幅幅创意彩绘，把原来突兀的井盖、墙壁、电箱融入到公园优美的自然环境里，经常吸引游客驻足欣赏。李平告诉记者，每一幅画都饱含着他的情感，画里的动植物以及颜色都要经过深思熟虑，为的就是符合所处环境，展现他的想法。我就画了一只到处张望的松鼠，目的就是它从洞里面想钻出来，欢迎市民游客来公园游玩。当时我画这幅画的时候，就看到这个广场那个年轻人比较多嘛，情侣啊，谈恋爱的，所以说我就在这个电箱上猛然的想起了画一对情侣，融合到这个场景里面的一种状态。目前李平被调到深圳中心公园园容部，为公园容貌提升策划新的创作。在50多岁时重拾画笔，做自己热爱的事情，李平表示希望通过不断学习，用心用笔改善环境，为城市越来越美好贡献自己的力量。你只要你用了心，你想到的是能给大家带来更美好的东西，这样你就会认认真真的去做这件事情。我想一个区域的和感重要的位置，特别是路边的路口处的一些设施，就是用我自己的画笔来逐步的改变它。